微笑说，酷似女优的老板。我在广告设计公司的老板长得酷似 AV 女优，这对新进的小王和我的工作表现影响非常巨大。小王把他当成偶像和进步的原动力，我则总是想到昨晚看 AV 片的剧情。三个月试用期下来，我们两个都被叫进去和他谈话。他先对小王大肆赞赏一番，然后勉励他说，如果你心中有一个偶像，继续崇拜他，你就会为偶像付出一切，成为成长的原动力。小王听了非常感动。老板接着以悲悯的眼神看着我，然后淡淡说出了这样的一句话，如果你每天晚上看 A 片，白天工作就要像拍 A 片的男优一样，充满了野性、热情和干劲。我垂下头来，不敢说不。他怎么看得出我每天看 A 片呢？是我憔悴的样貌，还是猥琐的表情？简直不可思议。老板最后没说我们两个是否都通过了试用期，只说两位继续努力。隔几天我上班迟到，突然发现公司里闯进了一群持枪的歹徒，把美貌的老板还有好几个同事都绑了起来，而我刚一进去也被拖到了旁边，乖乖站好不许动。这是梦吗？接下来会发展成怎样的情节呢？会和我昨晚看的抢银行的 A 片一样吗？我心中充满了惊讶和疑惑。在这一发千钧的紧张时刻，小王突然出手了。他挣脱绑匪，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拿起喷雾器，对着歹徒一轮猛喷。无法想象的是，这些歹徒突然都变成了一群蚊虫蟑螂，逃之夭夭了。小王当然也变成了大英雄，立刻获得四周的掌声和老板的献吻。我回过神来才发现，原来这是昨天我下班后策划好的一个拍室内清洁剂的广告片。 AV 的情节在我一个人的脑海里稍纵即逝。没有多久，小王变成了我的直属上司，我也被留了下来。因为老板对我的评语是，工作是胡思乱想，但还有一点想象力。